金龙八堵分驻所29号晚间遭到了小货车冲撞，造成了值班人警一死一伤。其实嫌犯闯下大祸之前，开着偷来的车在瑞芳通往金龙台62线上，已经先撞死了公路巡路员，接着又撞伤了女骑士，最后嫌犯自己跑上铁道被火车撞死。这起三死两伤的悲剧，他的妈妈哽咽难过地说：“对不起警察。”而警方怀疑嫌犯可能有幻听幻觉。小货车经过隧道速度不慢，呼啸而过，但才出隧道800公尺就出事。黄牌重机骑士遭小货车追撞，跌落边坡。台上担架紧急送医，不过伤重，仍回天乏术。避震器都断掉了，他高速从这边撞上去啊！小货车高速撞击骑士后，继续死命飙。警方终于根据关键证据找到人。货车碎片还遗留现场，漏液比对发现与奥迪渔港失窃车辆以及冲撞八堵分驻所的车辆混合。公路总局快速道路巡路员公务行经新北市台62线，正好遇上简姓嫌犯偷了货车，直往八堵冲，惨被撞上丧命。没办法，那个凶手是谁你也知道吧？撞了人不理会，又再擦撞另一名女骑士。10:04撞进分驻所，开始弃车逃逸，往暖暖火车站方向跑了约20公尺。10:06在铁轨上奔走，被列车撞击，当场身亡。我们初步了解，这个嫌犯是有幻听幻觉的这个疾病，那另外也有一些吸毒的一个情形。嫌犯妈妈接获噩耗，当场痛哭失声，难以接受，只说儿子突然情绪失控，穿着一条内裤大叫一声就冲出家门。离奇的是，他的行为诡异，偷了车闯下大祸，直到快到八堵分驻所前才突然打开行车记录器，似乎一心只往分驻所冲。到底他动机是什么？曾经因为交通违规被告发，但时间太久远，警方已经排除。难道真的是有幻听有幻觉？附近邻居透露，嫌犯爸爸很早就过世，他跟哥哥和姐姐三人都受疾病所苦，家计全靠妈妈扛下。他家没有人在赚钱啊，就让他妈妈一个啊，所以他妈妈很可怜啊，他们家的情况是很特殊啊。三死两伤悲剧还藏有太多疑点等待厘清。记者蔡志恒，基隆报道。